喂，哥。你帮我把车开去做个保养吧。哦。回头我给你介绍个男朋友。啊？也不是非得要什么男朋友吧，主要是我人好，就帮你这个忙吧。什么？200块做保养？200块惊喜都不够吧？这我不得贴钱啊！你好，请是做保养吗？啊，对，我就换个机油，1转9这个。这个我不要的。而且这是免费的嘞。哦，那可以，那你搞吧。这个我也不要的啊。这个也是免费的嘞。哦，那你帮我好好看看。你这又是在干嘛呀？我可没钱啊。这是免费的嘞。哦，那你弄吧。哎，这个我不要的。这也是免费的嘞。哦，那你给我加满吧。你这个是在干嘛呀？这是根据你的车型给你匹配一下你合适的机油啊。哦，它不会是蒙我的吧？我来看看。哦，原来精准用油就是小拇指他们家的特色呀。根据不同发动机的类型啊、车辆价格、车辆年份、排量和用车环境等因素啊，选择最适合的机油进行燃油车的保养。你好，您车已经搞过了，一起是198元。198就给车做了1次保养，别看它便宜哦，他们家用的可全是全合成机油，没有中间商，所以啊价格非常的便宜，性价比真的很不错，而且服务还特别的细致和专业。发动机作为汽车的心脏，那么机油就是血液。机油并不是越贵越好，如果不匹配的话，反而会像现在耗油高啊、噪音大、动力不足的现象。选择合适这台发动机的机油，才能让车辆保持澎湃的动力。小拇指的精准用油这个理念真的很不错哦。喂，哥，我给你的车保养好了。好嘞，谢谢老妹，再见。哎，你是不是忘了啥事儿呀？